今天是2005年6月25号，藏文课是第46次。好，咱们还是先复习，先从把上节课学的复习一遍，翻到92页。科罗提点娜娜，多不切为开，哈嘎唐卢嘎尼拉。真都救过，吹送带真的，马相给切把穷多内，三囊一不输救，太南西救内，群家带米把借内，论包车，普木张马西拉，真真大都球，谢荣群穷外，米干学带都年都球，空马麦爱给都都民族大给人也把继续钱了看都翁那呢穷麦大都觉醒普木dun堂马把南给都都米带俺改变普音的去了昨日没带外地招土米切呢大都学该错忙别云包快大给各讲再都学却给科罗戈尔都学普龙了三所喜一心度昨儿能哦打了土在玩工内打热不中玩弄西脚若中些给中土啦丢吧天啦天土云吹顿有金给大养啦穷娃天啦天土推在却给学对女呢哈基翁中带米女呢米带谢日咱被捏巴他三万女给论别民大家给驴驴都给个呀改变婆布记怎么样金米片好翻过来咱们开始学新课啊现在呢我们是在学助动词助动词语法意义上很好理解就是在动词后边又加了一个助动词就是给这个动词呢规定它的一些这个时态啊加一些什么意义啊也都是放在这个动词的后边你看这个新句子里头啊它还是接着上次学的就是那个撇的意思是这个敢于做什么咱们再看这个句子啊这个
它这个撇呀，实际上是两个意思，一个意思是感，一个是舍得。像这个学过的这个句子呢，就是感的意思，说你把我们身体磨成灰儿，我们也不敢动国王一根毫毛，这是感。下边这个句子呢，就是舍得的意思。这个撇主要是这两个意思。咱们看一下这个舍得的这个例子啊。吞包记呗，吞包记呗，吞包，这个基本含义呢是这个高，就是这个就是高低的高。然后这个引出来一些比较抽象的，就是高贵、高傲，就是它的基本含义就是高低的高。这个引具体的东西呢，经常引出一些抽象含义，就是高贵、高傲，有这么个意思。这个后边这个剌呢，这个剌丁怎么理解？在咱们书上呢，咱们再说一下后边这个，后边这个祭巴，祭巴呢，它的咱们前边出现过，它的基本含义是那个修葺、建筑，然后当名词用呢，就是墙。这个基本含义倒是很简单，在这儿呢，比原来学的那个多了个仨，就是过去时，就是已经修建起来的。然后咱们再说跟前边这个高的关系，这个吞包日加一个日加个剌丁，可以做两种理解。一种理解呢，就是把它当成状语，就是高高的砌起的，高高的砌起来的，可以哈，就是表示砌起来的方式，就是说砌得很高高的砌起来的。另外呢，可以当成什么呢？就是集体业格，就是从后边倒着来说，就是砌得很高的，砌出来的就是当目的，就是砌出来的高高的，砌得很高的。就是说从这个藏文方面呢，两方面可以理解语法意义都不错。为什么呢？它得出来的最后的结果是一样的，就是什么呢？就是修建起来啊，高高的东西，修建起来的修建的高高的什么东西呢？在后边加了一个这个的是什么呢？萨卡日，卡日这个咱们也学过，是什么呢？是城堡。这个城堡啊、碉堡啊，这个它的就是说原意是什么呢？是官家的住处，就是上层人物这个当官们住的地方，就是修的比较豪华辉煌的一些建筑，它的本意是那个。后来呢，这个就是土堡，不是这个就是碉堡、城堡、寨子就是这一类的。这个地方加个撒什么意思呢？撒是土里头啊，包括这个就是土堡什么呀？土堡包括土石，就是用石头、用砖、用土盖起来的这个房子，土堡是强调这个意思。这个整个这一句呢，就是什么呢？说修建的很高的这个土堡呢，其实它这翻成什么叫楼宇，就是这是哪儿啊？就是那个商人们在海上遇难之后啊，抓着那个船的木板飘到那个斯里兰卡。斯里兰卡当时是罗刹国，有很多罗刹女，就把他们这个迎上岸去结婚生子，是这个也算是一种这个享受吧，在那儿等着他们明白了，他们就是玩够他们了，就要吃他们的时候，他们要走要跑，一匹马要把他们带走的时候呢，这个罗刹女追过去，因为他们是在马身上，这个罗刹女是上不去的，所以呢，罗刹女追过去要引诱他们从马上下来的时候说的话。修的高高的楼宇，然后后边孤撇当，孤就是抛弃。这个抛弃呢，抛弃咱们一说呢，就是好像有具体的动作，也可以有这个就是抽象的，比如我们抛弃一些不好的习惯什么。它这个抛弃呢，第一个就是具体的，就是什么呢？就是扔东西，就是丢东西、扔东西，或者是投东西，把一个东西投得远远的，投。
然后那个扔也是，这是具体的。然后抽象的呢，就是舍弃，就是不管是精神的东西，什么物质的东西哈，舍弃、戒除一些恶习，戒除一些不好的习惯，都用这个词儿。所以呢，弃舍。这个后边这个撇咱们学了，它是这个一个是敢于，一个是舍得，这地方就是舍得。舍得后边把它的后边一个字母重复一下，加一个麻，这是一种叫什么呢？叫这个选择性的，就是是这样吗？你比如说敢，就是你敢吗？敢不敢？就是你这两个就是一个这个选择性的，给你一个选择，就是说你敢还是不敢？这儿呢是舍得，就是说你舍得吗？你舍得还是不舍得？它这个就变成了一个疑问。这样的话，这三个词组起来呢，就是你舍得抛弃吗？就是一个疑问句。舍得抛弃什么吗？舍得抛弃修的高高的楼宇。好，这是第一句，这是引诱他们啊。第二句，튠발卓背，튠발卓背，这个跟头一个单词的那个发音相近啊，这个很难区分的，一个是 o， 一个是 u 啊，很难区分的튠발，但是意思不一样。这个如果在上边哪弱呢，就是高。你记住，这个上边这个燕子翅膀一飞高了，这个一到底下来呢，是成了什么呢？一致튠박，这也是很常用的一致。这个一致、等同、一样，符合、随顺，这是这个一个形容词的这个意思。另外，它也是一个动词，什么动词呢？就是和睦。咱们说啊，和睦相处，亲和、睦邻友好，什么就这类的和睦，你就记个和睦就行了。和谐，咱们现在不是讲什么和谐，就是关系很好，就这个意思，这是动词的意思。形容词呢，就是一致，最基本含义就是一致。好，튠bar呢，这就是一个或者是做形容词，或者是动词，它也是形容后边这个。形容什么呢？족巴是什么呢？족巴就是朋友。족巴是朋友，这是学过的。说一致的朋友，或者说和睦、亲密、友好的朋友是什么呢？这就叫这个亲密朋友。亲密朋友叫益友，叫这个莫逆交，字典上还用一个词儿叫莫逆交，就是说非常好的朋友，亲密朋友，密友吧，亲密朋友的什么呢？舍密、撒密，这个如果要是弱化一下就是舍密。撒是吃，密是人。这个你藏文注意，藏文一定是一般是动词在后边，宾语在前边，所以你这个你不能按照汉语说吃人这样来理解，它就是吃跟人。要是它这个动词都是宾语是在前头的，所以它后边它不是。说这个人吃，这是干什么呀？就是夫妻，就是夫妻就是干什么呀？就是人在一块儿吃饭就是夫妻，你就记住这个，人在一块儿吃饭，这就成夫妻了，舍密就是夫妻的代名词。然后说亲密的夫妻，这个密友的夫妻，这个就是非常好、非常和谐、非常一致的朋友一样的夫妻。他下边翻的那就是整个就是一个意义了，叫爱的深深的妻子。你看这个舍密啊，本来是夫妻，是不是说丈夫跟妻子单独的？但是呢，由于他是那个罗刹女说的话，所以他并不是说他舍弃丈夫，所以他用的是夫妻，实际上就是实质意思就是指的老婆，你舍得吗？然后后边呢是一样，꿀피당，舍得抛弃吗？也是一个问话。好，
这两句的意思就明白了，就是说舍得抛弃某一种什么东西嘛，前边是抛弃那个楼房，后边是抛弃妻子，这个用这个在世间来说就是好像是最宝贵的一些东西来诱惑他们。如果这个人就是世间人，那恐怕就很难抵御这个诱惑，必须是学佛的人，他才能够认为这些东西都是害人的，都是没有这个价值的。所以呢，只有这个释迦牟尼的前身，只有菩萨跑出来了。好，咱们来读一读这两节。群班基北萨卡尔，群班基北萨卡尔，古撇当，古撇当，群班卓拜色米，群班卓拜色米，古撇当，古撇当。这是一句，咱们再看下边那一句，这一句好像简单一点。他可底儿，他可底儿，他是现在，这个可是他，底儿是注意，光这个底是这，加上那个然呢，就变成了这个就是这是一个拉丁，就变成了前头动词所指的方向，到这里，往这里。嗡哇咪西哆，嗡哇咪西哆，嗡哇是往自己的方向来，是过来，嗡哇是过来。咪西哆西，这一次呢，主要是学这个西。看上边那句话说，动词加八，再加上西，构成谓语，表示客观可能。这个西的意思就是可能，西的意思就是可能。它这个还有一个意思是有，就是这个，你比如说那个12那个缘起里头有一个有之，就是这个西，就是后有，它这个在这个基本的含义是可能，所以你一看到西就是可能就是了。说这个米西就是不可能，多是句号，说现在他不可能回到这里了。你看这句话，然后后边一句说绝度绝不西，绝度绝不西，绝是西藏，读是又是拉丁又是这个去的方向，绝吧是逃跑，向西藏逃跑，西可能已经逃往西藏了。这个语法关系也比较清楚，主要就是学这个西，就是可能。咱们再读一下啊。他可底儿，嗡哇咪西哆，他可底儿，嗡哇咪西哆，绝度绝不西，绝度绝不西。好，这是学了两句，下边再看一些助动词啊。这些助动词，这都是一组一组的。这一组表示什么呢？你看啊，应当，这个你看这一组都是应当、适宜、应该、可以，都是表示这一类的。咱们把它呢给区别一下，主要是区别它们的一些特点啊。呢是应当，你还可以这个应当也就是应该了，他们都有适宜啊、适当啊这个意思。这个呀还有一个值得的意思。这个在下边那个第一个有表说现在时加八或者哇加上表示适宜值得，它主要是这两个意思，适宜值得。在这个后边是应当，也就是应该的意思。基本上这三个词儿把这个的主要意思就概括了，这是再看第二个容，它也是适宜，是适合。它有什么更特殊的含义呢？如法，咱们佛教讲这个，你这个做法如法不如法，符合不符合佛法？经常这个容呢就是如法。
就是你比如说你这样做犯戒不犯戒呀？说如法就是不犯戒无罪，是净干净的净，这个经常被译为净。为什么译为净呢？如法就是没犯戒，就是净戒，持净戒。如果犯戒了，那就是有污垢了。所以呢，经常这个字译成净，这是它的特点。它基本含义，这4个的基本含义都是说，适当、适宜、可以、行、应该，都是这个意思。它们就是稍有区别，这是容。然后这个리的意思也是应该，这都是没什么特点了，说都是应该。它的特点是什么呢？合理。因为这个리这个如果当名词用的话呀，它就叫道理。리如果用名词就是道理，所以它强调是什么呢？合理，道理上应该这样，理论上应该这样，逻辑上应该这样，它讲道理，所以它是合理，这是它的特点。它的这个名词也记上就是道理。这是리的这个基本含义，除了这个应该只是作为副词哈，它还有一个基本含义是什么呢？这个名词上啊，就是种类、等级。咱们前边学过哈，리给仆，就是种姓男，就是这个族姓男，也就是我们这一伙的人里头的一位，就是리呢，一般有种姓的都是高种姓的，比较高贵的。实际上你要是리给仆呢，那就是如来种姓的，那就是佛子了，好，这是리呢，主要是合理，这就是应该这个意思里头的强调合理。最后一个쳐，就是可以，是可以做什么，不可以做什么。这个呢，还可以加点意思，就是说足够满足，有这种意思，就是够了，满足了，足够了，行了，说这个意思。这一组既都是可以的意思，都是应该的意思，但是呢各有特点。咱们下边来具体的那个一个一个的来加强一下啊。先看第一个，就是这个예呢，咱们说了，它表示应当，它主要意思呢表示应当适宜，这是全部的都有这个意思了。它有一个特点，表示值得，就是说它这里头就是这个东西值得，就是做了不后悔，属于这一类的啊。咱们来看第一句，给别鞋内，国王的鞋是口跟脸的敬语，这个地方呢就是指的口，内是从什么里头？从国王的嘴里，从国王的口里说出来了一句话。从国王的口里头干什么呢？看这一句话的最后一个词儿，松是说的敬语。从国王的口中说，从他的口中说，就是国王亲口说，就这个意思。就是国王他这儿没有特别强调这个亲口，但是他这个藏文的意思就是这样，就是国王亲自说的话。然后中间这两个中间，这就是国王说的话，这就等于是前后两个引号。国王说什么呢？说俺俺哦底儿，后边那个音发就是不要就成了那个就有那个了，直接就是直接就是就是那个元音就是对，我的是什么呢？就是那个占有，咱们前边也出现过，它这个是有存在，但是这种有呢是占有，领导的领，就是什么呢？属于我的，这个一般是他那个表示领主嘛，我领有多少人民多少土地，我领有管辖，它有这个意思，管辖的占有领有，这个管辖有多少？是什么呢？是下边，是下边。
是下边，下面，这个阿就是领下或者治下，我的统治之下，我的管辖之下，我的管辖之下。比日就是在这里，在这里就是他那个国王说话嘛，那就是在他的管辖之下，就是他的这个全国的范围之内，在这个范围之内。下边啊，米那么了，米那么了，米那么就是人，复数就是在这些人当中，在我管辖的范围内的人们当中，下面看人们当中的什么情况啊？多求贴，多是饥饿，前头也出现过。求是富有，丰富富有，就是这个就是有钱吧。多求就是贫富。一个恶，一个这个富，这两个词儿合起来就是贫富。K 是什么呢 ？K 是差别，就是咱们不是说名义字性差别，这就是差别。开班，对，开班就是差别。这个差别，什么叫差别呢？你再记一个词儿，帮助你理解。特点，差别，特点。什么是差别啊？差别就是这个东西有比别的有什么特殊的地方，特点。两个词儿把这个词儿的字性就给勾出来了。好，咱们来看这句话啊，说我治下的人们当中，贫富差别。好，再接着来啊。第三么翁哇。敌是这，咱是几个含义，一个是仅指，一个是稍许一点点儿啊，这么多。第三就是这样，就是这样的差距，就是这样的差距，就是指前边那个说这样的差距。翁哇，咱们说了，翁哇是来，是往这个自己这方向来。往自己方向来呢，它有什么含义呢？就是这样的差距来了，就是出现的意思，出现这样的差距，跑出来这样的差距，这个出现了这样的差距。然后米月松，直接发 o 呢，把它的那个后边那个韵母改成约，就成了约，就是米月松，不应该，不应当，不，这个地方不是值得的意思了，不用值得就不合适了，就是不应该。松就是说了，国王说呀，说在我治下的人们里头，出现这样的贫富差距是不应该的，或者是把不应该移到前头，说不应该出现这样的这个贫富差距。他没说这个大小，这个差距开班本身就是差距，它不是大差距小差距，它就是差距，没有大小。但是根据国王说话的口气呢，肯定这个差距有点大了，是不是啊？你这样判断，所以他后边加了一个悬殊，这个悬殊在藏文里头是没有的，是根据国王说话的口气判断出来的。如果广藏文呢，就是国王亲口说，我的治下的人们里头不应该出现这样的贫富差距，他这个直接是这样的意思。实际上一听就听出来了，就是它太大了，它如果小了，他就不会说这个话了。好，这一句就完了，咱们来读一读啊。给别写呢，爱阿奥迪儿，米那么啦，读出开，
第三翁哇米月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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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三翁哇米月松。第三翁哇米月松。好。下边一个是容，说这个现在时加上拉，这你看每一个词它要求的这个前边还不一样。那个你像加个八就行了，就是再加它就行了。这个呢，它要求前边加个拉宾，说这个前边加拉，然后加容，每一个这个要求不一样。咱们来看具体例子。容的基本含义咱们说了，它也是应当适宜，但是它有一个如法，就是说这个符合佛法，就这个意思。好，咱们来看一下啊。却紧巴且夺呢，却紧巴且夺呢，却紧巴且夺呢，却紧巴且夺呢。你紧巴是布施，且是做布施，夺是想，或者是希望拿。如果你希望做布施的话，如果你想做布施的话，这是那个王子非要那个去大海取宝，他父亲跟他说的话，说你如果愿意做布施的话，怎么样呢？ Kimna 约呗 Kimna 约呗 Kimna 约呗诺尔他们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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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imna 在家里头，这是地点这个余格，有的在家里头有的挪儿财物，他们借一切财物，在家里面所有的一切财物怎么着呢？尽把儿缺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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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尽把儿布施，后边加个啥？后边是缺，缺是这个做的命令式，做什么呢？加一个拉军，就是前边有他做的目的，做布施就是目的，这叫集体业格，就是表示这个做的目的。做布施吧，系就是命令式，说你要是想布施呢，家里所有的一切财物，你就布施吧，你就去布施吧，你就做布施吧。给俺错儿你，给俺错儿你，卓儿米容，卓儿米容，给俺错日，为什么要加日呢？因为后边有一个卓，就是走的方向，走到大海里去，又是一个目的，又是一个方向，表示目的方向的。说往大海里头呢走是不合适，不应该啊，不应该去，不太好吧，就是这意思。米容，不太应该，不太应当，不太合适，实际上他就是担心儿子出事儿嘛，到大海里头容易出事儿，所以呢，就是你愿意布施家里的东西你就布施吧，到大海去不太好，不批准。故事咱们都知道了，咱们就不重复了。这个语法上这个也很简单明白，就是说这个米容呢，就是说不应该，不适宜，不恰当，不好，就是不可以，反正就是这一类的意思。这个地方没有不如法的意思，因为这个时候他国王大概不懂佛法，要懂佛法的肯定就这个另一个态度了。好，咱们来这个读一读啊，这个里头没有生词。却紧巴且夺呢，却紧巴且夺呢，却紧巴且夺呢，却紧巴且夺呢。Kimna 约呗诺尔他们见 Kimna 约呗诺尔他们见 Kimna 约呗诺尔他们见 Kimna 约呗诺尔他们见尽把缺席，尽把缺席，尽把缺席，尽把缺席。给俺错儿你昨日米容，给俺错儿你昨日米容，给俺错儿你昨日米浓，给俺错儿你昨日米容，给俺错儿你昨日米容。下边一个词儿是日，说加八日，你看他要求的是加八日，比那个
那个第一个是要求就加个八或者哇就完了，它是加八日或者哇日。这个要求不一样，但是你就知道它反正前头要求都是就是指向前边一个动词，助动词嘛，一定前边还有一个动词。或者加什么呢？注意啊，这是一个特殊的，或者是加先来一个动词，或者是动词，然后加一个为，就是动词的，动词加八就名词化了，名词化再加一个就是动词的什么呢？就是用这个属格，这在藏文里头有，在咱们汉文里头很少见这种这个就是语法，就是什么什么的可以，这个的可以，那个的不可以，这个加个的，这是个特殊情况。表按情理应该，你看它这个人啊，它各有特点，人它是道理嘛，就说按道理应该这样，就是理应如何，就是说你这样做合理，这样做不合理，它有这个意思。咱们来看这个句子啊 ，Rabdu jungwa namla，Rabdu jungwa 这是出家，就是好的出升起，就是出家。nam 就是出家人们，拉就是对出家人们，后边啊。敌住带呢，这个敌是什么呢？警告、威胁。名词就是警告、威胁、恐吓，对，有这个意思。然后这个足是什么呢？足就是手指头，就是指手指。一般这个就是指手指的一般名词，具体的呢，经常就是指食指。另外它还有一个意思是，小卡片的卡，大小的小卡，什么意思呢？就是张开大拇指跟食指啊，虎口这样张开这么一量，这是一段长度单位，就是这叫小卡。要是大拇指跟那个中指之间呢，就叫大卡。大卡的那个词儿呢，正好是那个左边这一页的头一个词儿，叫吞包日那个吞呐，把那个拿去掉，就是托。那个托就是大卡，就是拇指跟中指伸开的距离。这个足就是小卡，就是拇指跟食指伸开的距离，一个大卡一个小卡。然后前边这个敌就是当名词用，就是警告、威胁，这俩合起来就是威胁的手指头，警告的手指头，就是给予后边带是给，对出家人不应当给予这个威胁的手指。然后呢，还有这个这个敌这个警告威胁呢，里头还有指骂，就是用手指头指嘛，指着骂，还有这个意思。带是咱们学过，是那个就是这个词儿再加个哪若，就是它的现在时，是给，一个意思是首创，创造发明，首创，这是不同的两个意思。但是这不是首创的意思，这就是给就是交付委托，还有面对专注，面对谁，就是经常用的是这个给，就是这个交付这个意思。给什么呢？给这个叫他这翻的叫恶指相指，就是给这个恐吓，给辱骂，指骂，威胁，就是给这些东西。这个乃就是一个停顿，就是说对出家人呐，给予这个恶指，给予指骂，他的这个恶指就把这个不好的这些词儿不写出来了。恶指相指就是那个用那个手指头，这个就是恶意的去指点出家人，这个就是你要从表面上也可以这个翻译成那个理解出这个意思来了，用这个手指头不怀好意的去指点出家人，实际上呢这里头就包括说对出家人不能这个就是威胁、恐吓、骂呀什么，反正就是不能不好的对待，就这意思。
这是助动词，就是给什么，给予什么，这个前边也可以说是名词，两个组起来是名词，给予这个，那它就不是那个助动词了，那它就不是助动词了。这个里头助动词主要介绍的是那个日意，然后呢，那是个停顿，后边还没完，后边还有一个是米安达瓦尔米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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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米是眼睛，安是坏，那就是不好的眼睛，恶眼，就是反正就是坏，这就是一般意义上的坏，包含意识很广泛了啊，坏眼。大瓦尔是看，米瑞就是不合适，不应该，理这个叫这个，你看他这是叫情理应该，那就是不合情理，不应该，道理上说不过去。哎，这个他这个第一个呢是加了个哇日，就是前边他一个形式可以加巴日哇日嘛，另外一个形式可以加那个别，就是加上那个的，这个呢不是加的，是加巴日哇日。哎，哇日米瑞就是大哇日米瑞，不应该看，怎么看呢？恶眼相看，对出家人不应该用恶指相指，恶眼相视。哎，这是这个讲这么条道理，咱们来读一下吧。日不穷哇那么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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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足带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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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米安大瓦尔米瑞，米安达瓦尔米瑞，米安大瓦尔米瑞。米安达瓦尔米瑞。下边一个呢，就是那个还是日，但是呢，它采取了第二种形式，就是前边带的，什么的合理，什么的不合理。咱们看例子啊，说他打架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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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现在我们有我们后边加一个句格，就是有我们，我们是主语。现在我们干了点什么呢？后边啊，捏巴且巴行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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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捏巴是罪恶、罪过、过失，就是轻了就是过失，重了就是罪恶。且就是做罪、做恶事、做坏事，哎，犯罪者，做罪恶就是犯罪嘛。这是犯罪，犯罪后边并列的一个词是且巴，且巴是什么呢？就是作者，做的人，就是犯罪的人，哎，这就是这个同位语。捏巴且就是犯罪，然后且巴就是做犯罪的人，哎，做犯罪的人。行的行呢，后边还要这个专门讲这个行，因为它本身就是一个助动词。然后这儿呢，不是做助动词，是做动词用的。它这个做动词呢，行吧，它是什么意思呢？有这么几个意思。第一个意思是记住，就是你比如单词你记住了，哎，学的这段话你记住了，记到心里，记住，哎，记住了。这个在这个佛经里头经常译成摄受，就是摄就是拿，受就是我吸收了，我消化了，成了我自己东西，接受了。哎，记住经常被佛经里头译为摄受，这是一个意思。第二个意思呢是纳尽，领纳的纳，一个角词一个内，纳尽，怀抱。你也可以把这怀抱就是说我控制了，纳尽就是我拿过来了，实际上就是什么呢？就是拿过来了，拿到手里了。在佛经里经常译成摄受，摄受前边是执受，后边这个前头记住叫执受，就是说我拿住了，接受了。后边叫摄受，就是摄呀，比那个拿有点威力，就是我跟你降服了，拿过来，控制在我的手下了，控制在我的范围内了，叫纳尽怀抱，就是你在我的控制之下，有这个意思。一会儿做助动词的意思是完了，那是后边的事儿，这是两个意思，咱们后边那个不讲，先讲这个意思，做动词的。
这么两个意思，一个是记住了，一个是摄受，就是纳进怀抱，是这个我把你控制了。这个地方就是用的第二个意思，就是什么呢？现在我们大家呀，把这个犯罪的这个作者、犯罪的人呐，给控制住了，就是抓住了。摄受就是给抓在我手里了，就是叫摄受，就是射过来，这个控制了，摄服，对，抓住了，这是这停顿啊，下边捏班晕呐，捏班晕呐，捏班是这个就是那个犯的罪了，在他犯的这个罪当中，晕是明显突出显现，这是一个这个形容词，晕也可以做状语，就是晕吧，就是这个突出的、明显的，显著的。拿这个拿呢，它这个不一定是说如果呀、假设呀，它就是这个就是说罪行呢是明显的。你这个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说罪行明显，也可以从这儿这个来推，但是他不太强调这个如果，就是说这是在罪行明显的情况下。然后呢，你看他这个下边翻的是说我们当场抓住了正在作案的人，这个呢就是且是现在时，是正在进行时，他从这个里头引申出来说正在作案，我们抓住正在作案的人，那当然就是当场了，像这个当场这是他添出来的。然后说罪行明显，就是说明显的他这是犯罪，就是没有什么可争议的。下边啊，写切戒备人给，写切戒备人给，邪是口和脸的敬语，这个地方就是口，切是大嘴，就是什么呢？就是邪呢都是敬语了，谁啊？就是国王的邪，国王的口。大嘴什么意思呢？就是叫金口玉言。咱们汉文里头经常说啊，皇上是金口玉言，就是这个意思，金口玉言。戒吧是断，就是具体的含义就是中断，断绝。这个抽象的含义就是断案的，决断。行了，这个就这样办。写切戒吧，大嘴一断，这就叫什么？叫判决。国王断就叫判决。说判决，然后注意看啊，这就是特殊情况了。注意啊，这个判决的合理，就是说应该判决。你不要按汉语这个说判决的合理，好像这个词是合理，不是，它是个助动词，它就要求前边这个形式。你可以这个用这种话来这个理解，就是说一看啊，判决的合理啊，不判决的不合理啊。但是你在翻译理解的时候，你得理解它这个意思就是说什么呀？应该判决。这个记住，以后还会有几个这个就是几种要求这样的形式，就记住这种形式。它这是一个格要求，就好像那个前头要求拉丁一样，要求8日什么，就跟那个一样，是这个意思。还注意一个特殊的，ri gi 后边这个 gi， 这个本来是属格，就是那个的意思，但是你看它跟后边说不通。如果它是的话，后边是一个动词，什么的动词是说不通？的后边，白勺的后边都是名词，所以它说不通。这个你记住，在句子中间突然出现了一个属格，跟后边又说不通，这个时候是什么意思呢？咱们前面也讲过，叫转折，就是什么什么必，说肯定是这样的，后边就跟他相反说，但是不是那样的，它后边是一个转折，给肯定前边，然后呢否定后边，就是来了一个转折，它是这个意思。整个这个半句话就是什么呢？说这个应该判决，然后后边呢不应该做另一种表示，就是后边是否定的，前边是肯定的。
这连续出现两个咱们不太咱们比较新鲜的这种表示方法啊。re 应该干什么呢？它在前边带了一个属格，然后这个在句子中间呢突然出现属格，后边又不是名词，说不通。记住，这就是后边要转折了，后边要说跟它相反的情况了。一般都是说但是前边是这样的，但是呢有特殊情况还是怎么的，就是转折一下。好，下边咱们看这个下边这句出现什么呢？说米玛为米瑞索，米玛为米瑞索，玛瓦是说话，米玛瓦是不说话，不说话的呢不应该。实际上你要倒过来译，就是说不应该不说话，也就是不应该不判决。他这译的什么呀？不应该不表态。这是他的这个翻译技巧问题了。就是不应该不说话，就是这个地方，这个时候我们大家已经当场抓住他了，这明显是犯罪的，你应该判决，不应该就是放了他。就是这个意思。你看这个前边说应该判决，后边说不应该干什么，它是一个转折。中间用一个属格来表示转折的意思。好，咱们来读一读。他打架给，你把且把新的，你把且把新的，你把人晕了，你把人晕了，写切戒备日给，写切戒备日给，米玛为米瑞索，米玛为米瑞索。再学一句，我看这时间还再学一句啊。过去时，注意前边都是现在时，现在呢有一个过去时加上被为加上确，表示可以。记住这个确呢是表示可以，这个可以呢有点什么特点呢？就是够了，可以了，满足了，行了，有点这个意思。这个确呢也要求特殊，它要求什么呢？一个是要求过去时，就是说可以做什么了，不可以做什么了，这是它一个特殊的。第二个呢，它要求那个过去时一般人家就是个八就是个八哈，它要求加个仨，好像是加个句格，好像是说用这种方式可以，用那种方式不可以，这是纯粹是为了你们记忆啊，我给他这个就是加意思啊。实际上他就是这么个要求，就是说要过去时加仨，它并不是说是句格啊什么。但是呢，你一看你肯定会反映说这是句格，句格怎么呢？你就想，就是说以这种方式用这种工具，可以，用那种不可以，就帮助想起后边这个词的意思来，也帮助记忆说这个确呢，它要求什么呢？要求过去时加仨，就是这样。咱们来学一句话啊，他你打给，他你打给。现在呢，由我，我加个句格，就由我干什么呢？谢备确，谢备确，谢吧是说的过去时，加上仨，加上确，就是可以说了。现在我可以说了，句式很简单，主要就是熟悉它这个可以的这个句式，它要求的就是过去时加仨，这是个特殊情况。再学一句，虐民呢？虐民呢？虐就是器皿，就是器世间的器，虐盛东西的东西，虐民呢？如果没有器皿，如果你没有这个盆啊、罐啊这类的东西啊，压为确，压为确，由我可以借，可以借给你。这个
语法现象就是说，这个却可以借，这个借呢，要在这个借后边加这一个是要用过去时，一个是要后边加个撒，就是以借的形式可以，哎，你可以这个帮助这样记。如果你没有这个东西啊，我可以借给你，哎，就是这是可以要求过去时加撒，哎，这个押日这个动词呢，它的这个原型全部都不变，就是现在时、过去时、未来时都是押日，哎，就是命令式加个哪若，这个借不变，就是你也可以记住这个借不变就完了。它的命令式就是加个哪若就完了，所以这个可以就是它本来是有这个那个变化的，但是呢，你借字可以记住这个就不变，押日。它在这儿呢，就是要求过去时就算的过去时，哎，实际上它是现在时、过去时、未来时都一样。这个就是借贷，哎，借东西啊，借钱呐，借贷，很简单。读上边那个咱们读了吗？没读哈，讲完没读是吧？好，2句话读一下，咱们就休息啊。他尼打给谢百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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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虐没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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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爱压外翘，爱压外翘，爱压外翘。爱压外翘。这个1个小时，咱们休息一下。